可爱的铁锤，它有2个颜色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细胶软的软细胶，这里可以按开关在这里。好，装电池，它可以下鼓，这个鼓再按一下，好，有音乐，再按一下。等一下，另外一个模式。你知道我在做什么吗？你会发现它的声音变快了，有没有发现？它是接触型的，赶快把这一组可爱的铁锤带回家吧，它超好玩，而且还有声音。家里有5、6个月的到2岁的小 baby， 一定要把这支铁锤带回家哦。想要的话，直接在底下加1，或者是直接到主页私讯小编，告诉你怎么带回家哦。